是一群和数量有关的汉字宝宝，快跟我去看看吧。七，爷爷送了一个拼图礼物，一起来玩吧。拖动拼图拼七次吧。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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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棒了！七字拼图拼好了。七，七字就像一副拼好的七巧板，这个字就是七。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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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七只，七只萤火虫。礼物盒里是什么呀？一起来写汉字帮小精灵打开吧。七，横，竖弯钩，七，谢谢你，小精灵好开心呀。八，哎呦呦，我的胡子太长了，我想剃个八字胡。用剃须刀给老爷爷剃八字胡吧，再给八字胡喷个好看的颜色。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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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八。八字胡真好看，我很喜欢。八，一撇一捺就是八，八字看起来就像老爷爷脸上的八字胡，这个字就是八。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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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八条，八条鱼儿。小精灵的礼盒打不开了，一起来写汉字帮他吧。八，撇，捺，八，谢谢你，小精灵好开心呀。九，我最喜欢吃糖果了，可以帮我把糖果盒里的九个格子装满吗？连接两个以上相同颜色的糖果，九就能消除了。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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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九。啊哈，糖果都装好了。九，哇，好多糖果飞到糖果盒里了，数一数，糖果盒里有九个格子哦，这个字就是九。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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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九岁，他九岁了。一起来写汉字，帮小精灵打开礼物盒吧。九，撇，横折弯钩，九，谢谢你，小精灵好开心呀。
尺。射箭比赛开始了，你是射箭小能手吗？快射下写着十字的气球吧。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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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厉害！你真是射箭小能手。十，两支箭搭在一起的样子像一个十字。这个字就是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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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十个。一双手有十个手指。小精灵的礼盒打不开了，一起来写汉字帮他吧。十，横，竖，十。谢谢你，小精灵好开心呀。新字巩固，听听读音，长出正确的汉字。九，九。八，八。十，十。七，七。九，九。七，七。认，选一选哪个字和图片最像。十，十。七，七。九，九。八，八。十，十。八，八。